玉里镇妇女会推广多元化舞蹈运动，特别在玉里高中举办了112年花莲县县长杯舞艺要回来，采风韵姿朴实情社区妇女舞蹈竞赛，还有社区的真情魅力嘉年华会。来自13乡镇市妇女会姐妹们是以舞会友漂亮出击，县长徐正伟也特别到场为姐妹们教打气。参赛姐妹们以优美的舞姿展现魅力，整齐划一的舞蹈动作发挥团队默契。各乡镇妇女会姐妹们场中央比划舞蹈，以舞会友，场外则是交流情谊。县长许正伟与副市立委傅坤奇联袂出席。傅坤奇致辞时强调，花莲建设不能停，力争苏花安、花东快重大交通建设来带动花莲发展，获得姐妹们的支持。551亿，苏花安第二期1015亿，今天再不做，马上又要涨价了。我拜托一下秀玲家，我们和平村，拜托拜托，我们姐妹同心协力好不好？赶快赶快，地方意见表达通过好不好？玉里镇妇女会推广多元化舞蹈运动，今天特别在玉里高中办理112年花莲县长杯。舞艺要回蓝，采风韵姿朴实情，社区妇女舞蹈竞赛暨社区 Old Top 真情魅力嘉年华系列活动，妇女姐妹们齐聚一堂，展现满满的活力与魅力。县长许正伟也与姐妹们一起随着音乐摇摆舞动。要当家庭的靠山支柱，大家的身体就要好，对不对？对，要好，心情要好，所以不要闷在家里。徐正伟肯定妇女姐妹们是家庭最重要的靠山，因此特别祈勉每位姐妹们借着多元舞蹈运动保健身体，与姐妹们分享活力生活。活动除了有创意舞蹈竞赛，也有原住民舞蹈组别，姐妹们原理十足，多元的舞码也展现了花莲的文化特色。记者石玉兰玉里镇采访报道。